洛杉矶最大型的奥斯卡观看晚会在加州环球影城希尔顿酒店隆重举行，众多电影明星、制作人、歌星和艺术家齐聚一堂，观看奥斯卡金像奖直播，共度星光灿烂的夜晚。奥斯卡观看晚会将年度唯一的最佳国际艺术家大奖颁发给华裔画家曹勇，表彰他在多元文化交流上做出的贡献。我觉得就是如果你是把你心里面的所有感受世界的美好展现给世界，世界一定也会反馈给予你一个美好。我感谢上苍的存在，我感谢万物当中有一个看不见的一个那么温柔的大手来左右着我们的生命。只要是你发自你内心的这种对生命的一种祷告，对万物的一种关爱，我相信这个宇宙一定会就像今天的奥斯卡之夜一样的美丽。晚会上，曹勇作为第一位获奖嘉宾上台领奖，他的众多粉丝专程前来捧场，不少参与晚会的华人则是对曹勇获奖而感到荣耀。洛杉矶郡郡长夫人胡慧玲和她的女儿 Mary 与曹勇一起接受了红地毯记者们的采访。参与晚会的嘉宾们除了通过大屏观看奥斯卡直播外，还包括红地毯、时装秀、颁奖典礼、豪华晚餐和奥斯卡后派对等多个活动，包括《速度与激情》《黑鹰坠落》《星际迷航》等十多部热门电影的演员、格莱美奖歌手和作曲人、艾美奖得主等众多名人参加了走红毯活动。汉天卫视记者徐一鸣报道。